Hello， 大家好，我是 Lucy。如果讲到精实管理的话，你会联想到什么呢？也许你曾经看过电影《速食游戏》，它是讲到麦当劳的创业故事。那其实这部电影呢，就有稍微应用到了精实管理的一个概念。它其实就是以规划最快的出餐路线，还有以最小生产的面积，以及消除浪费。今天呢，我们也是要多多的了解精实管理的这个部分的话，非常荣幸的邀请到我们黄龙机械工业股份有限公司的大家长，我们王成鹏董事长，欢迎王董。大家好。请王董事长帮我们介绍一下黄龙机械工业是在做什么的，好吗？黄龙机械工业其实是隶属在庆鸿集团底下。那庆鸿集团本身就是一个在1975年创立的一个集团，负责这个非传统加工、放电加工机啊、线切割机、深孔加工机的一个生产。那黄龙其实就是庆鸿集团底下一个子公司。那我们主要负责的生产线就是放电加工机、深孔加工机。那黄龙背景就是这样子而来的。那有关就是黄龙的话，像我们前面提到了精实管理是怎么样落实在黄龙机械工业上的呢？这个最一开始的故事啊，要从2013年说起。那个时候工业局呢，透过国瑞开始进行在台湾企业的一些精实的辅导。那庆鸿那时候是第一批。那一直到了那个2020年的时候，这时候工业局又有好康出来了。哦，有好康。对，他就开始跟机械工业合作，开始落实精实的辅导案。那请问像这样子的话，黄龙目前已经用这个补助案，还有这个工业的局的这边的协助，还有你们自己的努力之下，有做出了什么样的一个改善的成果吗？我们很努力的在做。我们从2020开始，先针对黄龙本身生产的放电加工机这一些我们先做一些盘点。因为本来是杂乱无章，基本上是各自做各自的。这个产品、这个设备该怎么做，谁来做，什么时候做，我们重新盘点过一次，然后把它的时间做个基本的标准化。然后到2021的那个时候，我们开始做很多的改善，因为 TPS 的改善是来自于现场的需求。那个时候一些仓库人员就会觉得说仓库好远哦，我从这个仓库走到那边仓库，哇塞，走这么久，所以我们就开始发想，那仓库怎么整合？也把很多的生产时间缩短。再过1年呢，我们开始做数位的一个排程，就是你机台的时间都知道了，什么时候开始，什么时候结束，你已经很清楚的知道的时候呢，就让大家可以按部就班的去做。那今年开始，我们发现有排程之后呢，我们更需要的是要除去一些变数。其实，在所有浪费里面，我们最害怕的是不良品的浪费，所以我们今年锁定在一个品质观念的提升，我们不制造、不流出、不接受不良品，让我的生产不会因为品质不良而停工或重工。以外呢，我觉得最重要的是我们可以做到我们黄龙一直很想做的，把品质放在第一位。像刚刚王董事长提到的，就是比如说仓库的一些备料，然后还有一些可能那些员工需要行走的一些距离。那请问还有在更多的一些改善的成果，可以跟我们分享看看的吗？其实我觉得 TPS 改善最重要的目的，其实在人。它的改善来自于现场，所以很重要的时候，我们要去倾听现场的声音。倾听他们的声音。对，因为我们都会办一些发表会，你会看到他们在准备这些发表会的过程，他们去思考如何去改善，然后在发表会中间呢，他们也会把他们的想法跟你做讨论，所以你就可以知道说，那他们在想什么，而不是大家传统都觉得制造业就是做，就是做，越做越快越好。但我觉得 TPS 给我们的想法不是这样，他会希望员工去想，我要怎么帮这个公司的产品做得更快更好。但不是一昧的只是做快，要用脑袋去做。像黄龙这边的话，因为好像听说是今年才就是迁厂来这个地方，对不对？所以其实像这样子一些，我知道新厂它初步的一个规划都会必须要一直修正、一直调整、一直调整。那它其实像刚刚前面王董事长提到的那个仓库的走线的部分啊，然后还有一些生产的规划，是不是也是有关精实管理的一个概念？这次搬厂其实速度很快。是。但是因为我们之前就有一些想法，所以我们知道，仓库应该怎么放比较好。生产线跟仓库的相对位置应该怎么去做规划，比较方便大家组装或取料。想归想，做归做等我们真的布置完之后，实际运用还发现，其实还有很多改善空间。觉得这个是好的现象，就是你会去做，然后发现有改善空间，那我们再改善，一直改善，一直改善。没错，持续改善就是精实管理的一个最核心的观念。最核心的一个概念。那像黄龙的话，针对延续性的一个精实管理，有做什么样子的一个规划吗？其实真的要让他们持续自发性的，我觉得当然来自几个简单的制度比如说主管要亲自参与。第二个，我们有发展提案制度，就是鼓励大家把你的想法透过纸笔写下来。然后我们会有一些提案奖金而且我们还有一些简单的竞赛。
你提案的那个内容越高，奖金越高。那这样的情况下，我觉得就是可以慢慢的让它导入永续，就像我们常常讲的 PDCA， 让它变成一个永续的循环。那我们希望做到真的就是有一天，不管我在不在这个位置，我们的公司本身就可以自己有很好的运作模式。想要请问一下王董事长，就是在这个过程中有没有遇到一些比较困难的部分？因为当然也是会有人可能会反弹说，做这件事情到底对我们有什么帮助？一开始大家都以为就是大家会有个错误观念，觉得好像精实管理就是要压榨劳工。原本今天这样的产量3个人做，那我们试着把它改善成一样的产量，但2个人去做。那有时候员工会觉得那多出来那个怎么办？我是不是要被裁员？我是不是就没工作了？对，有可能会这么想，大家都会有这样的担忧嘛。其实但不是，第一个也是因应目前台湾的状况少子化，员工也不好请，所以我们希望可能未来你说这工厂人要变多，也有它的困难度在。所以我们的想法是把员工的能力提升，但是我们现在一直在构思一个未来的概念，我们想要做到3、4、5，3个人做4个人工作，领5个人的薪水。但这个都要很多过程，要很多时间。那我一直相信，只要做对的事情，坚持下去，就一定会有成果。所以像黄龙这样子已经做了多长的一段时间？我们从2020开始跟工业局这边接受辅导，然后企业工人帮忙下，应该今年已经迈到第4年，2023了。那像庆鸿的话呢，母公司那边其实它也是有一直在做这个精实管理的部分。对，庆鸿更早，庆鸿这边已经发展，它自己有一个 TPS 的分科会咨询在运作。谢谢王董事长今天跟我们分享这么多精实管理的一个就是重要的一些小知识跟配博。那想要请王董事长帮我们用一句话来总结，就是这个有关精实管理跟工业局那边就是一起合作，然后我们一起做出来的那个成果跟你的一些心得这样。好但是一句话可能不够。一句话2句话。那我觉得精实管理到最后的境界，很像是在听交响乐。交响乐团它的成员大概6、70人，很多。这个乐团为什么能演奏出这么和谐的音乐？来自于2个重点：一开始你的节拍要对，就跟生产一样，你要同节拍；第二个，它这个音准 pitch 会先调过。那为什么要调 pitch 呢？就是要确保什么是正常，什么是不良。音有音高音低嘛，如果大家的这个乐器不同乐器音高音低不一样，弹奏不出和谐的乐曲。不同乐曲有不同的节奏，它就代表不同的产品。那指挥就开始开始调我们这首歌的这个节奏是多少，那我们开始调音，那你就会得到一个很和谐的结果。第二个，所有的乐器啊，它会按照乐谱上的指示，我什么时候应该要拉或者我要吹，而且这个音是准的。你要知道，在交响乐里面这个音快一拍、慢一拍都不行，它非常精准，非常精准。所以生产线也是这样。你快一步送料好像没有什么，但其实它对整个和谐性会产生一个影响。好的精实就像你在聆听一首很美好的交响乐，大家都各司其职，同样的节奏，在该出声音的时候出现美妙的声音，那你就会得到一首很棒的交响乐曲。哇，这个形容实在太优美了。我想很久。好，原来如此。好，那今天这一集呢，是否是已经开启了大家对于管理的想象呢？那今天非常感谢王董事长一些知识的分享，也很感谢工业局还有机械工会对于机械产业的一些支持与协助。那我们今天这集就到此结束喽，谢谢大家，拜拜。